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Hank， 欢迎收看 Enterbox。上次我开箱了从虾皮买来的廉价截取卡和线，那居然出乎意料的还不错。不过毕竟是便宜货啊，在很多功能上还是显得有些不足。所谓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有钱好办事，就来换机器。要有效率的做出高品质的影片，除了升级你的摄影设备之外，截取盒其实也是很重要的一环啊。不过因为我没钱升级摄影设备，所以我就只好先升级能帮助我做事更有效率的截取盒啦。刚好最近因为一些需求，就入手了这台名字超长的 A10 CanLife Pro 4K 双 HDMI 转 USB Type C UVC 影音截取盒 ，AKA UC3022。虽然说它的价格也是不便宜，在 PC 用要价一台要13490，但能满足我一些目前的企划需求，所以我就还是入手啦。首先我们可以看到外观的部分，外观采用金属外壳、塑胶前盖，整个样子比起一些电竞风格的截取盒或者卡真的是相当低调，就算跟一堆摄影器材摆在一起也毫不突兀。正面有个按钮可以快速的切换视讯来源，长按则是蓝牙设定等功能，底下则有一个用来摆放手机或平板的支架，实际使用就算放上 10.5 寸的 iPad Air 也没有问题。我个人非常喜欢这个设计，因为就算平常只拿来当支架追剧也非常方便。而它背面主要负责输出的则有两个 HDMI in， 一个可以即时预览截取画面的 HDMI out， 一个少见的 USB Type B，然后随附了两条 To Type C 或者 To Type A 的线，用来连接电脑，一个用来连接音讯设备的 XLR， 以及一个 RCA 用来做音讯的输入。基本上有看到 XLR 接头，就代表着这个产品大概是面对较专业取向所设计的。要是再加上个 3.5mm 接头，那就完美啦。不过想想也合理啦，毕竟 3.5mm 接头取消是目前的趋势嘛。最后则是 5V 的电源输入，并配有额外的 20W 变压器。再来就是这个产品最大的卖点 ,APP 控制。这台 UC3022 就如同内建的一个 OBS 一般，可以直接透过 HDMI 输出看到自定的画面配置。一开始进入 APP 连接机器，就可以快速的选择想要使用的画面分割类型，也可以进行自定义每个来源的画面大小。旁边的转场则是画面切换时的效果和切换速度。如果有使用过 OBS 的朋友就知道，这个跟 OBS 内建的场景切换其实蛮类似的。底下三个箭头根据手册应该是转场速度为 0.3、0.5 还有1秒。效果的地方则有去背、自动以及空白。去背和自动我等等会实际用给大家看看，那空白的话就只是单纯的黑画面。坐而言不如起而行，没实际用一阵子，我哪知道它到底行不行？首先就来看它 APP 切换画面的感觉到底如何。我用我的电脑加上手机来作为两个画面来源，并以 OBS 进行截取。一共有8组自定义场景可以做切换，可以看到画面的切换是非常流畅的 ，APP 操作也非常直觉。在自定义调整的部分，甚至可以自由裁切各个画面，然后决定两个影像的大小以及位置。再来，我要来尝试看看先前提到的去背功能。如果是单纯的使用 OBS 软体去背的话，那它就只能根据单一画面来进行颜色的去除。用了 UC3020 内建的去背，只是可以让两个影像来源都个别选择一个颜色去除。看得出效果是相当不错，只是说要去除的颜色没有办法直接从画面选，然后要用目测的，这点是真的蛮不方便的。希望之后可以透过更新来增加这个功能，不过以一个附加功能来说，还是有总比没有好啦。另一个是我很期待的自动切换功能，它会针对音讯来源来进行画面的切换，像是谈话性节目就还蛮适合这个功能的。我做个示范。原本我是电脑的画面，但是当我用手机播放有声音的影片时，它就会自动切换画面。我用麦克风讲话时，又可以切到其他的指定画面类型。也因此，我觉得假如说要做访谈节目，
有这台就可以一个人搞定，不用再请一个导播切来切去了。顺带一提，在设定这边我自己是建议灵敏度调到 100%， 这样子切换的功能会比较明显。旗舰的话就是当声音出现几秒之后它才会切换画面，那我是调成1，那1的话就是它出现至少一秒后它才会切换画面。如果你想要马上切换画面的话，那你就可以把它调成 0.1 也没有问题。同时 UC3022 也内建了简单的混音功能，它有4个音讯来源，2个 HDMI、1个 XLR 以及1个 RCA， 像是在 HDMI 输出时就可以做到画面用 HDMI 1配上 XLR 的声音。此外还可以从它的音讯界面看到各个独立的音轨，因此可以自由的提高麦克风增益，或者是将影像的声音关闭。例如比较简单的玩法，我可以透过相机来当作画面来源，用 HDMI 1进入 UC3022， 然后指向麦克风接到 XLR， 背景音乐再透过 RCA 输入在背景播放，这样就不会影响到我讲话。在这边教大家一些功能，在 HDMI 的声音这边，它有 AFV 还有开启和静音。AFV 就是有影像才有声音，你的画面如果有看到这个影像，它才会有声音。那开启的话，则是随时都有声音，意思就是说，在 FV 的状态之下，你如果画面是 HDMI 2，那它就不会有 HDMI 1的声音。但是如果你是开启的状态的话，它就是会两个声音都有。静音的话，就是把这个音轨关闭。类比一则是 RCA 输入，那它只有开启和静音可以调整。那类比二就是 XLR 输入，它除了开启和静音之外，还有增益以及类型可以做调整。如果你想要 one take 一次录完整期的内容，有这样一台机器，对于有额外使用收音设备的人来说，会是相当方便的。产品各式各样，每个又各有所长，消费者又各有所好，那大家就各取所需吧。假如说你只是想要单纯的录制画面，那我就比较推荐 A10 的入门款 UC3020。如果你是要求更高规格的游戏录制或是实况的话，例如 2K120、4K60 之类的，可以找一下有专门针对游戏实况的内接截取卡，价格大约是在6000左右吧。那 UC3022 这台的价格大约是10000出头。如果你只是单纯的把它当成截取盒或者截取卡的功能，那当然是很贵，但是它有更多的功能是为了让你能够一次完成复杂的工作。例如近几年网路直播节目成为显学，而一般节目又不会像直播那样画面非常固定，会随时切换来宾，或是像赛事直播那样子随时切换着主播以及游戏画面。 A10 这款 UC3022 我就觉得适合以下的几种人：个人影音创作者、线上课程教师、小规模的外景直播节目或者是小型的赛事，或是像官网提到的视讯会议、教会聚会等，当然还有一些我没想到的应用啦。如果你的节目规模更大的话， A10 也有一台更强大的 UC9020 可以做选择，它的规格更强，功能更多。总而言之就是钱要花在刀口上，但也千万不要为了省钱就买那些没有那么适合的产品，到时候不能退货可是会欲哭无泪的。如果看了我的介绍你有需求又有预算的话，那我真的是蛮推荐这款 UC3022 的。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，喜欢我的开箱不要忘记订阅 Enterbox， 想要看更多的开箱或者是什么教学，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，或者到我们的频道里面去看看。那我是 Hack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